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節目一開始，我們先歡迎到場來賓，台大哲學系教授苑舉正老師。思敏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中華戰略學會資深研究員張健老師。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還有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哥。思敏好，大家晚安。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開始，當然了，在節目前持續的提醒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樣呢，在你點開這個影片之前，先幫我們看到這個熱推兩個字，先按下熱推鍵。然後呢，如果你真的沒有看到熱推兩個字，歡迎在留言區寫下熱推兩個字。今天呢，針對觀眾朋友的回復，比如說你會跟我說你在哪個城市，你寫下思敏，我在台北，我在倫敦，我在紐約的話，我都會親自的一一幫觀眾朋友做回復，跟大家一起來做互動。希望我們能夠持續的幫助節目在維持在國際的熱搜節目當中。今天的美意戰士，我們要趕快來帶觀眾朋友看到的是最新進度了。針對於荷爾姆茲海峽，川普說要封鎖，但是是封鎖破功嗎？因為有幾艘郵輪被發現是照樣的繼續的過了這個荷爾姆茲海峽。另外就是不是說要喊了說已經要結束戰爭了嗎？但是呢，布希號在這個時候開始往中東的方向開，要繞行包圍伊朗。川普一邊說要停戰，又一邊說要結束戰爭。一方面又有3艘航母持續的壓境，這個戰爭到底會如何來做發展？是假停火嗎？今天就是這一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今天一共是3個火線話題，我們會請來賓也特別來幫我們做解析。第一個就是說，美國說的他要封鎖荷爾姆茲海峽，但是為什麼呢？這一艘被美國列入黑名單的中國大陸的郵輪，為什麼是可以照樣通行的呢？難道如伊朗說的嗎？美國只會對他不怕的國家來出手呢？好，再來第二件事情，我們要來看到的是，川普一邊說了戰爭結束，但是一邊呢繼續的施壓。美國是不是真的打不下去了，準備找台階下，還是準備好下一場更大規模的戰爭呢？第三件事情，今天也會來關心到說，川普喊的戰爭結束，但是為什麼第3艘航母布希號要持續的來包圍伊朗呢？另外就是川普有沒有現在最擔心的事情就是川習會接下來有沒有辦法繼續的舉行，他也在為這樣子的形勢持續的鋪路嗎？今天就是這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好，趕快來看到今天的焦點話題。川普說了，對伊朗啟動的海上封鎖，限制任何船只進出在荷爾姆茲海峽。美方還很得意的說，已經封鎖啟動了，24小時之內都沒有任何來自於伊朗的船只通過這裡。這話一說出來之後，是立刻被打臉了，被發現中國大陸的郵輪，這個是復興號，已經成功的穿越海峽了，並且呢，這一艘郵輪啊，要注意到的事情是，它以前是被美國列入黑名單的郵輪誒，為什麼它可以通過呢？上面是載着25萬桶的甲醇，那麼在封鎖後，它成為首艘公開可以通過這個海峽的船只了。再來看到這個消息一出之後，伊朗就開始酸了啊。他說：“美國，你不是說要封鎖嗎？我看你是只針對你不怕的國家，川普不怕的國家做封鎖吧。”連中國大陸的網友也是這麼講的哦，就是認為說只敢讓中國的這個船只去通過。那我們來看到的是中國的國防部長董軍也特別呼籲美方停止干涉任何跟中伊有關的貿易協議。整體來看，其實不只是中國這艘船有通過，現在從來自於航運數據公司做的統計，當天至少有7艘跟伊朗相關的船只其實都有通過的，當中也包括了這一艘是懸掛賴比瑞亞旗幟的散裝船，他們曾經在伊朗的港口呢卸貨達到7.4萬噸的玉米。那麼這一場在這個布局上面，為了封鎖海峽，美軍方面的投入到底有多大呢？我們又來看到細節，包括了上萬名的兵力之外，還有先前提到的15艘的軍艦跟各式的軍機，另外就是我們剛剛提到的林肯號的布局，還有2棲攻擊艦的迪利波里號，多艘飛彈驅逐艦也開始都來做部署了。而美方的強力部署之下，伊朗的部分也有所準備。這收到的最新消息是，伊朗呢被埋伏的這個導彈大量發射器被發現呢，它都是非常完好的哦，在這些導彈層裡面，那已經緊急的取回，以防接下來美國再對它開戰。CNN 也特別指出了，伊朗的導彈還有一半都是完好的，無人機也還有上千架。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要特別請教苑老師了。如果說被制裁的中國郵輪都能夠通過，這代表是美國的封鎖
到底是假的嗎？還是政治的表演呢？還是美國只欺負他不怕的人？老師怎麼看？我把話說得明白一點，美國根本沒有能力來封鎖伊朗對於荷姆斯海峽的封鎖。大家一聽覺得很奇怪，我這邊不是在念繞口令啊，就是說美國要做的事情，是因為范斯副總統在協商破裂以後沒有辦法達到任何成果，然後川普就隨心所欲啊，就胡亂的講了這樣子，而且調來了15、16艘這個船啊，連那個什麼林肯號的這個航空母艦都過來了啊，然後呢什麼這個迪里號啦，什麼搞了一大堆船過來。好，我現在強調這件事情本身就非常荒唐。為什麼荒唐？很矛盾，因為原來這個協商停火2周，要協商的主要目的是要打開荷姆斯海峽。結果荷姆斯海峽的話呢，因為伊朗相對性的提出很多條件，不要講別的，光要賠償這件事情，美國就做不到。美國做不到賠償的事情以後呢，這個談判達不成任何的結果，自然破裂。破裂以後，那川普一下子就鬧起来了啊！就是我要再強調一遍，我要封鎖伊朗封鎖的荷姆斯海峽啊，然後呢要封鎖伊朗的港口，又改口了。那麼这第一件，這個事情很荒唐，因為美國憑什麼？他根本就地緣關係就不對呀，對不對？對伊朗來講的話，人家一大堆。第二件事情的話呢，伊朗主動發布，我沒見過。因為在這種情況下是停火2周，伊朗主任來講說，你美國算什麼啊？你只敢欺負你不怕的國家，你敢不敢欺負你怕的國家？那講究中國啊，對不對？那這種講法原來是中國不喜歡的。大家知道，中國本身來講愛好和平，不希望捲入到人家的事情，那這個就直接捲入去。啊，那是原因是什麼呢？原因伊朗跟中國之間有 pass， 伊朗要賣400萬桶一天的原油給中國，那中國這邊他需要這個量，這個量的話對他來講有很大的幫助。但是總而言之的話呢，那麼中國目前為止注意到這件事情，要牽扯到我的利益，你休想。第3件事情哦，董軍發言了，國防部長發言了，這個非同小可，因為大家都知道伊朗那幾架無人機啊、炸彈啊、高音速導彈啊，幾千枚還算，剩下多少千枚什麼的。我告訴你，無人機的話，大陸帶着炸彈的無人機起碼100萬架，啊，高音速導彈的話呢，起碼30萬個。那美國非常清楚啊，你根本就不用對伊朗，因為2個禮拜的停火期一過，我給大家舉個例子啊。那麼大家都知道，原來這個林肯號很牛啊，搞了300公里的話，被伊朗打過幾次，也跑了1000公里，現在要跑回來封鎖，據估計只有200多公里。在這種情況下，等到伊朗一旦得到了新的裝備，你說要不要攻擊它？那太容易了嘛！你隨便架幾門大炮都可以打到它底下的護衛船，所以這件事情本身就不可能。然後伊朗借這個機會在嘲笑美國，然後另外中國本身來講的話呢，我覺得是一個非常重要的變數，因為從來沒有看到中國直接參與了中東裡面的事務。啊，因為通常來講，大家都以為中國摸摸鼻子跟委內瑞拉一樣，沒有買的話呢，所以川普現在講說，你中國沒有油沒關係，你可以跟我買啊。哦，買什麼？買委內瑞拉的油啊！現在輪到我在賣，這個開什麼玩笑？這根本就是個流氓的做法，對不對？我跟你講，大家心裡一定要了解這件事情非同小可，因為昨天我們就看到啊，這個 Rich Star 啊，就是他的一步一直看到他整個通過，他從拉拉克島上面往上一直走，慢慢通過了整個過程當中，它裡面所出現的一個結果，底下就跟着走，啊，因為大家就會發覺，伊朗加上中國再加上俄羅斯不會對美國客氣的。好，所以確實美國還是選國家哦，哪一些國家他怕的就可以讓他通行過去。那是不是就直接等於打臉了川普說24小時都沒有任何船只通過？也請幹哥來看。另外就是請教這場戰爭接下來會怎麼樣發展？因為剛剛說的第3艘的航母布希號現在也逐漸的往中東的方向要過去了，幹哥怎麼看？好，有一艘叫賴比瑞亞這一艘貨輪哦，他說他是從伊朗的港口，正式從伊朗港口叫做伊瑪目荷梅尼港。哇，那我跟你講，其實美軍早就已經在 GPS 上面看到他了。哎，他怎麼樣？他帶着7.4萬噸的玉米之後，他仍然通過我的拉拉克島，然後過去了。這件事情你要怎麼說？可是沒有啊，中央司令部說不對，我跟你講，我們成功了阻止了至少6艘船讓他掉頭，叫他回去啊，叫他回去。美軍驅逐艦強勢啊，這要看什麼？這要看說它上面掛了什麼旗嘛？很簡單，因為有些東西我跟你講，你不能硬幹，你硬幹的話，我跟你講，你可能會觸及到你怕的國家的利益，就像剛才那個復興輪一樣。就是这是中國的船，我告訴你，復興輪
在美軍的在他們的電腦裡面，你知道是什麼叫累犯？什麼叫累犯？你知道？就是這艘船我們太了解它了，我們太熟悉它了，因為它常常跟伊朗交易什麼？交易石油。這是在好幾年前，他們的電腦的那個磁碟裡面就已經記錄下來。傅新倫是榜上有名的，這排名前幾名的戰犯就對了啦。他只要說一動 ，GPS 都知道。可是這次，他就過去了，為什麼？那你不讓他過去的話，你想要付出什麼代價？甘願老師講，你要付出什麼代價？你想想看啊，你付得起嗎？我說句實在話，要背景說明一下。其實中國它現在在波斯灣跟中東地區，老實講一句，前進部署啊，我們大家都不太曉得，因為從055大區的艦隊現在已經超過10艘，也就是說1萬噸以上的驅逐艦已經超過10艘，其實實際上已經不止10艘了啦。然後055的改良型，它會達到多少？它會達到16000到18000噸左右。這些都積極在做，所以美軍知道他自己本身對於區域干預跟地緣政治發話的能力，現在逐漸在下降當中。美國自己本身都沒有掃雷能力了，但是現在逐步在增強掃雷能力的是哪一個國家？就是中國，而且是遠洋掃雷的能力，遠洋干預的能力。像這樣，我就是坦白講說，傅新倫你要過去，你要把他攔下來，因為是在你榜上有名的黑名單，你攔下來的後果是什麼？先想一下，那個是什麼樣的結果？後來就不敢。我現在慢慢看哦，這只是剛開始，因為你13號才開始說，只要過去的我們覺得不對的話，我們會在就是神盾驅逐艦上面派出2艘突擊艇啊，就是我們總共有2艘船會在前進部署當中各派出2艘突擊艇，2艘突擊艇上面大概有10到14名官兵，他們都是特種部队，他們就會讓這整艘郵輪幹嘛？到我指定的港口給我停，這叫扣押啊，就在他們的捕獲法裡面所特別稱謂的扣押。那你現在如果說以後中國的郵輪、貨輪都常常經過的話，你要不要扣押？因為在你的眼裡，他們都是資助伊朗方的什麼的，就在你的眼裡就是不當貿易的國家，那你就要扣押中國的船。所以董軍才發話才會那麼的就是那麼的堅定，那麼的肯定。而且語氣已經非常不客氣，就是說，接下來的話，如果說在發生這樣的事情的時候，如果你美國再一意孤行的話，那中國就不會客氣了。好，所以中國會有所反擊嘛？那接下來我們也來看到，就是說，那美國在這個當中，一邊他說要封鎖荷姆茲海峽，那另外一方面他又說了，因為這是最新來自於川普的喊話，他說他已經要結束這一場戰爭，他說戰爭已經結束了，但真的是這樣子嗎？我們也會持續來做關注，因為呢，可以說如果是以軍事動作來看的話，美軍幾乎是完全相反的。從美東出發的上月底出發的這個布希號，現在已經橫跨到大西洋了，而且呢，過去不是都會走地中海嘛，這一次不走，那改走的是非洲的南端的一個外海。接下來會繞到阿拉伯海，被視為說他太擔心了，這邊會不會有伊朗啊，或來自於胡塞組織的攻擊？那如果順利部署的話，接下來就是可以看到在中東地區這邊是3艘航母了，包圍伊朗的態勢。那川普說的停戰到底是真的還假的啊？那另外一方面，現在戰事升溫，川普要擔心的事情就是5月份不是即將會有川習會了嗎？會不會影響到這個川習會的舉行？這個時候川普又喊話了，他說：我跟中國關係很好，習近平也希望趕快結束這一場戰爭，但是華府智庫也說了一個警告，說你川普現在呢，其實把荷姆茲海峽封住之後，是讓中國大陸非常為難的。如何在美伊之間，他可以做到戰略模糊，會越來越困難。那張正老師又怎麼看？我想各位必須要了解，這是標準的兩手策略。大家只要回想一下，這個在真正2月28號，以色列跟美國聯手去攻擊伊朗之前，他在2月的聯席這個就是
演講之中，還在那邊信誓旦旦說絕對不會動用武力。所以呢，這個嘴上講一套，真正來做是標準兩手策略。我預備這個稱它為具有川普特色的打打談談。但是呢，我覺得大家今天判斷這個川普整個的思維不要把它放在川習會，而是這個川普的整個的思維是這個圍繞在11月3號美國期中選舉。他之所以要做這些戰爭衝突或者去川習會，一切就是為了鞏固他的權力。假如說期中選舉選垮了，那他馬上就跛腳。所以他在這邊希望不斷的去達到能夠戰爭結束。但是各位必須要了解，戰爭結束很可能你最後結果只有停戰，但是後續的政治的妥協跟安排可能是遙遙無期。在人類歷史之中，這個2次大戰，這個蘇聯跟日本只有停戰，到現在為止，政治的妥協安排沒有解決。朝鮮半島的韓戰到現在只有停戰，而後面的這個就是政治的妥協安排也沒有解決。塞浦路斯也是一樣，福克蘭之戰也只有停戰，但是後面的政治妥協也沒有解決。所以我們必須要承認。美國到現在也只有权宜之計，因為什麼？他只能追求停戰。可是追求停戰，為什麼只能停戰，沒有辦法去後續做最後政治妥協或者簽訂合約呢？是大家必須要了解。今天在這邊開戰的其中，事涉一方是以色列。你假如把它坐上談判桌，事實上伊朗是不承認這個以色列的生存權。假如你跟他談判簽了一個合約，你等於間接就是要承認，你這個是政權是合法化，這是這個伊朗打死不願意。那同樣以色列那種喜安復國主義，然後這個擴張主義之中，他也不認為伊朗是合法政權。所以呢，我們只能講說能夠停戰，那阿彌陀佛了。那至於後續的政治安排，那更是遙遙無期。這是我們必須要認知的政治現實。好，謝謝張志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持續關心這個川普不可靠之下，我們現在來看到幾個國家，西班牙、阿聯王儲都已經跟這個習近平開始交手了。我們今天會來看一下這些細節。另外呢，許多國家現在歐洲，特別是掀起的這個反川普風潮，跟美國唱反調。歐洲組織的這個叫做排美聯盟，要一起來打通荷姆茲海峽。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好，3個火線話題，等一下我們來請來賓幫我們特別做解答。第一個呢，川普他高喊戰爭已經快結束了，但是呢，中國卻被推上了現在被視為是一個很核心的位置，是唯一有辦法促進美伊戰爭停火的和平的一個國家嗎？也代表美國正在失去在中東的主導權嗎？是不是美國在國際社會已經不再被信任了？等一下我們會做解答。第二件事情，習近平在這個時候拋出的4點主張，我們也等一下同步一起來看。同時間呢，在這個時候，歐洲則是集體否決了美國的各種提出的立場。這當中，歐洲國家包括了意大利、法國、德國、英國跟西班牙。這個問題，我們等一下也會一起來看。最後，今天也會來關心到的是，除了梅洛尼他開嗆川普之外，馬克宏正式的也喊出了，針對荷姆茲海峽，我們不要再管美國怎麼說，以色列怎麼說。他提出呢，我們要做一個就是排美護航荷姆茲海峽的這個聯盟。那是不是他們正在架構一個沒有美國的安全架構？歐洲國家現在已經開始預做準備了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好，特別來看到川普一再高喊的戰爭快結束了，尤其現在國際社會對他是越看越不順眼哦，希望把和平寄托在中國大陸的身上。我们來看到幾個國家，剛剛特別提到了西班牙跟阿拉伯聯合大公國。先來看到西班牙的總理這一位是桑傑斯，他正式在4月14號這一天在北京會見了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他特別希望，他也表示
希望中國在終結中東戰爭上面能夠扮演重要的角色。習近平這邊也承諾說，將會在推動中東和平中發揮有建設性的一個作用。這是中國大陸跟西班牙這一次特別的會面。同一天的時間，我們看到習近平又會見了誰？他是阿拉伯聯合大公國的王儲。同樣呢，王儲也希望說，中國大陸能不能恢復在中東地區的和平，並且呢，我們看到習近平在這個時候也提出了4點主張。這4點主張當中，我們今天特別看到有一些比較有趣的言論，他特別提到了說，國際法不能夠合則用啊，不合則棄。不能讓世界倒回到叢林法則。這些話一出，被指說是不是他就是在暗批川普呢？那我們看到阿聯王儲怎麼說？他說呢，會跟中方保持密切的溝通，來促進各方地區的和平穩定，而且希望能夠快點的來停火。好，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苑老師了，習近平的4點主張，而且這是首次他對美伊戰爭的表態。是不是可以解讀是中國大陸終於是真的這一次要出手了呢？為何是在這個時間點上突然間他願意表態了？苑老師怎麼看？我覺得有一個對比，大家可以看得非常清楚啊。因為這一段時間的話呢，西班牙的總理桑切斯是4年連續4次啊，幾乎的每年都固定報道啊。另外的話呢，這個阿聯酋它非常特殊，因為這次整個戰爭呢，從2月20號打到這個38天下來它是最倒霉的啊！我們都知道，原來杜拜我們都知道阿布達比這就事實上阿聯酋的本身有產量不到1%它都是靠什麼金融觀光什麼投資什麼這些那現在呢，伊朗呢就是認為說他就是美國的走狗，在中東地區的走狗，然後就要打他。他有一段時間跟美國講，我要主動參戰的，他覺得我也要保護自己的利益結果參戰還不如跑來找大哥這個是非常好。另外，我可以跟大家講那個越南的蘇林總理還有那個俄羅斯的這個外交部長拉夫羅夫，他們也都到中國訪問，就在這幾天，現在就在北京，大家要知道絡繹不絕。然後呢，同時大家能想象，美國就英國啦、法國德國這些總理到美國去，他們一講說你們都欠錢，你們都什麼的，那誰要受過這種侮辱不可能這種情況。好，所以說呢，這個習總書記習主席他談到的4點，我特別注意一下。第一個，世界和平，這個大陸原來就有這個立場。就像是這個叫翟俊的，就派到中東地區，叫協調大家停火。第2點就比較不一樣了，他的主權國家不容侵犯這個我們最熟因為台獨的天天什麼主權獨立，這個主權國家不容侵犯你有主權就不容侵犯，沒主權那你就等着被欺負那另外的話呢，就是叫做這個國際法，就是你這邊所講的講說不能合則用不合則用大家要尊重國際法。這前3點都是大陸長期來講的外交立場。沒有什麼特別，但第4點的話呢，這你們沒寫到，我稍微幫大家補充一下，就是安全與發展。安全是發展的前提，發展是安全的保障。那這個就很不一樣了因為對於大陸來講，我剛剛已經強調過了，大陸本身目前為止為什麼突然整個形象也改變了，實力也改變了，生產也改變了，最重要是軍事科技也發達了。那麼大家心裡都很明白，因為以大陸目前的情況下來講的話呢，厚積薄發，這個築高牆、廣積糧緩稱王的所有的策略都已經有效了。在這麼長期當中，美國這種消耗，你要知道，美國打這個仗消耗到現在目前為止的話，花多少錢了都無法想象。但是整個中國大陸目前講到最後，認為安全跟發展是互為主體的情況下，想要安全一定要發展，想要發展一定要安全。這個安全講的就是軍事上的安全，這個發展講的就是世界經濟的發展，這兩者對於大陸來講的話呢，就牽涉到它直接利益。如果世界的經濟沒有好好的發展，荷姆茲海峽的話呢，被美國莫名其妙的就是封鎖了以後呢，那大陸呢可能就要用盡一切辦法要把它打開。所以在這種情況下來講，這個是我剛剛上一趴的時候我已經強調過，這是很少直接大陸的立場針對於其他國家發生事情，然後表達自己的方式。那麼這個的話呢，請大家稍微注意，而且要拭目以待，看接下來的發展。好，這一場美伊戰事的發展也讓尤其是歐洲國家的態度特別轉向較為認同中國大陸的價值觀。那同時呢，美國在國際的信任度也因此下降。剛剛特別講到，那歐洲內部現在其實呢，針對於到底要不要跟隨美國，對於美國的耐心也正在快速的下降當中，甚至掀起了反川普的風潮。我們剛剛看到的是來自於西班牙他的最新發言，他是反對川普做的這一些各種在美伊戰事的事情。那其實還有其他國家也開火。
火。特別我們要來關注到，包括了意大利總理梅洛尼哦，他也說痛批川普，尤其是他非常氣憤。川普前幾天不是一直在批評教宗嗎？他說這是令人無法接受的事情。他強調說，教宗都是在呼籲和平的，不應該被政治攻擊。所以呢，我們看到呢，他也宣布了接下來終止跟以色列之間的任何國防之間協議。法國總統馬克宏直接挑出了一個新的一個框架，他認為說，好，現在呢，你美國去封鎖住了荷姆斯海峽，那沒關係，接下來我要組織一個聯盟來維護這邊的這個航行安全，建立一個叫多國聯盟的，並且呢，把美國啊、把以色列啊、把伊朗這些交戰國排除在外。他希望現在可能會拉進來一起討論這個組織的國家，包括了英國、德國、印度，甚至中國。現在看起來是不是歐洲內部開始出現了這種反川普的浪潮呢？幹哥怎麼看？好，梅洛尼是誰？梅洛尼是意大利右派的一個黨，叫做意大利兄弟黨的黨魁啊。2022年上任之後到現在已經4年了，其實他很穩的。為什麼？他扮演一個角色，在川普第一任的時候啊，其實他就很多意見呢，他對歐盟这些國家都很多意見嘛，對不對？誰出來講話？誰出來安撫他的臉頰？就梅洛尼啊。所以實際上在北約裡面跟美國友好的，大家也知道啊，馬克宏一向不鳥美國嘛，對不對？英國是唯唯諾諾啊，然後德國也是看美國老大哥。那意大利呢？坦白講一句，他會調和鼎奶。其實這個國家非常特殊，你知道？所以你說梅洛尼他的角色其實很重要的。更重要的是什麼？他跟以色列的關係，為什麼？因為大家在想說，怎麼又跳到以色列去了？因為意大利政府早在2003年那個時候，前總理就已經跟以色列建立了軍事協議。後來他們說不是協議，只是 MOU 而已，備忘錄，不是協議。好，不管到底是真正的協議還是備忘錄，以色列跟意大利的軍事合作其實已經快有20年那麼久了，你知道？所以它是每5年自動生效，每5年自動生效，不用重簽的。全歐洲有哪個國家跟以色列是這樣的關係？沒有，只有意大利。所以大家要知道，意大利是幫以色列在歐盟講話的。結果你知道發生什麼事嗎？這一次不是一邊打伊朗嗎？以色列不是打伊朗，然後一邊又去轟黎巴嫩的，對不對？轟黎巴嫩，結果你知道打到誰？就打到自己朋友，意大利的裝甲車被他打到了，好在沒死人。梅洛尼就想說：“你講話啊，我這麼支持你啊。”就內塔尼亞胡說：“不小心打到了，對不起。”聽說連對不起都沒有。他其實就已經很生氣了，他認為說：“奇怪，你教訓伊朗，你怎麼連這邊的難民你也打，對不對？其實你在伊朗本地造成的死傷，跟這一次連帶教訓黎巴嫩的死傷是一樣的，都死了1000多人，都傷了幾萬人。在伊朗的境內是這樣，在黎巴嫩也是這樣。所以意思就是說，內塔尼亞胡也講了，要停戰是不是？那黎巴嫩這邊我是不會停的，我可以跟你伊朗停戰，但我不能跟這個真主黨停戰。意思是什麼？意思是要分開來談。不行。伊朗說要合起來談，這就是最主要的問題所在。本來梅洛尼的角色就是一直在緩頰，結果他現在發現以色列不可靠，然後呢不可理喻，所以他現在梅洛尼是被誰？被川普罵說，你認為有一個帶着核子彈的國家，我不用制裁他嗎？你的勇氣跑到哪裡去了？北約的精神在哪裡？是不是？所以好像川普講起來振振有詞，但問題是你一看到德國跟法國的講法，你就會覺得說，其實梅洛尼的立場跟其他歐盟的國家都一樣，他們都非常擔心伊朗戰爭最後造成國內民心的反感跟反彈。為什麼？經濟那會拖垮的，那會拖垮民生的。梅洛尼最怕的就是這件事情，難怪他在教宗這件事情上面跟川普是完全，他說教宗是不能夠被批評的。你怎麼會批評到教宗呢？
我們完全不能接受。好，我們看到這個歐洲掀起的反川普的這個浪潮，其實也間接的打擊到了整體在歐洲的右派勢力。那剛剛也特別提到了嘛，還有馬克宏，他就說這個荷姆茲海峽問題沒關係，我們就不要管美國啊、以色列或伊朗了，我們自己來組這個抗美聯盟，真的能夠做得到嗎？那張晉老師又怎麼看？我想啊，大家必須要認識到，其實美國所謂講的這個封鎖啊，按照这个 San Remo 聖雷默海戰法手冊這個有關封鎖的第93條到104條，它其實並沒有真正在實行真正的封鎖。真正的封鎖，你要一條船一條船去去登臨去檢查，然後而且剛才我們講說有很多區域的玉米啊這些民生物資，那些是不能封鎖的。所以你拿那個真正去檢視。美國這個封鎖完全就是這個在碰風，在那邊吹講這個。那為什麼呢？這個馬克宏講出來就排美啊，這個護航這個荷姆斯，我必須要提醒，美國跟伊朗都沒有去簽這個叫做聯合國海洋法公約。假如你今天要排除美國，然後去執行這個。再按照歐洲的傳統啊，沒有經過安理會的授權，這個根本是不可能做得到。所以馬克宏那個講的是義氣的話，真正落實的可能性啊是非常非常之少。但是呢，荷姆斯海峽啊，對於北京而言，這個事情啊茲事體大。為什麼？在聯合國海洋法公約啊，它是屬於第二部分，就是它的法律定位是用於國際航行的海峽。記住，沒有什麼國際海峽，我們國內一大堆二流子的國際法學者，天天在那邊什麼國際海域、國際海峽，國際法沒有這個名詞，你知道？這些人經常有那些唬爛型的這些學者，我必須要強調，這個全球啊這些遏制點啊，那多得不得了。這個整個荷姆斯海峽啊，大概有20幾海里寬。你知不知道新加坡海峽只有不到3海里、2海里，有的地方在。這個今天能夠切扯大家的脖子啊，那全世界不知道有多少。今天荷姆斯海峽收錢，一旦起了惡例，將來全世界的衝擊，直布羅陀、基爾運河、英倫海峽，那個算出來真是族繁不及備載啊！那全世界的大家都是把路一攔。你知道都在攔路勒索，那這個全世界呢，所有的國際的這個就是常規，以及國際的這些原來是這個自由航行，以及這個不需要付費通行的，不是整個亂了嗎？就中國大陸的利益而言，維持這種自由的航行，維持這種不用付費的。這是他國家發展以跟全世界做生意的至關緊要的利益，所以很多人並不了解中國大陸他這個今天這裡頭，所以它有2點非常重要。第一個，能夠很安全的通過；第二，不要付錢，而不是說你付了錢可以安全通過，付了錢這個惡例一開將來後患無窮。好，謝謝張晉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美伊戰爭打到現在，美國可以說打仗打到快破產嘛，因為最新我們來看到這個數字1兆美元的戰損，現在黑洞這個數字正式的曝光了，真的讓美國非常的壓力大。那麼我們持續來看到的是，我們等一下會來關心到其他的戰損，包括了現在看到的是加油機呢，可以看到上面都是滿身的各種的彈孔。再來，美國的農民非常的氣憤因為他們的肥料的價格已經高到不可思議了，簡直就要把他們給壓垮了。當然了，農民的反撲也會影響到川普的選票。現在呢，川普他着急着談判，要趕快來解套這一場戰爭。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趕快來看到是這個消息出來，美國是不是已經打仗打到快要受不了了？因為呢，川普他親自表態的，2天之內就會可能恢復美伊的談判了。他現在急着要談判，范斯趕快也為他補一句話說，繼續的為川普希望達成的大協議，我們要趕快來奮鬥。為什麼這麼擔心？趕快來看到到底這一場戰爭得讓美國付出多大的代價，付上多大的成本呢？先來看美國對伊朗的戰爭成本，上看統計起來已經達到了1兆美元，換算新台幣超過31兆新台幣。
光是開戰前6天就花了113億美元，每一天燒掉20億美元的一個金額，而後續還有很多長期現在還沒有辦法算出來的費用，包括這些後續的重建以及軍事資產的一些戰損等等，簡直就是天文數字。那麼我們來看到伊朗呢，伊朗當然也有戰損。我們看到美以這邊伊朗做了評估，美以針對於伊朗的攻擊造成的損失，一共是高達了2700億美元，換算新台幣8.6兆。那麼光是這個伊朗每天的損失大約就是4億美元。換句話說，打人的美國來說，花的錢是比被打的伊朗還要更多的。戰爭的成本之外，其實華盛頓現在也很緊張的，就是有關於前幾天我們討論了美國有非常多的武器嘛，那包括了很多的戰損，像是戰機啊各式的武器戰損出來，不過現在又被拍到了這一架，我們看到上面都是彈孔，這個是美軍的 KC-135R 空中加油機，布滿了彈孔哦，這個急需要回到英國的基地來做維修。另外呢，為什麼啊這個時刻布希號它平常是經過地中海的，或者是它現在呢直接是避開了紅海跟曼德海峽，繞到非洲要前進到中東地區，原因是因為擔心伊朗跟胡塞組織對於它的攻擊嗎？今天我們都會一起來做關注。先來請教幹哥怎麼看？美國的戰損大於伊朗，而且大了非常多。這一場戰爭被視為說是美國虧大了嗎？那川普急着說2天之內要談判，原因又是什麼？上個禮拜我們就已經在盤算美國的軍費支出到底是多少。那個時候專家算出來是1個月，如果照這種打法的話，平均是100億美金，如果你打了超過3個月的話，那你就可能會到300-400億美金，對不對？現在哈佛的學者比爾姆斯他認為說，絕對不是這樣。該打前6天花了113億，接下來每天要燒20億，那這樣子的話，我們已經打了40天了，4×2得8，不就不是等於800億了？快1000億美金呢，對不對？加上前置，已經到1000億了。不對，這個數字還是不對。為什麼？再打下去會到多少？會到真正到了3000億美金，也就是到你不可想象的數字。為什麼？有很多我們看不見的東西。什麼叫看不見的東西？軍人的薪資你要不要算？還有你這些前置作業要動用民力的這些支出，我跟你講，那要一層一層剝開來去算，像剝洋蔥這樣去算。坦白講一句，他講的1兆是台幣啊，就他1億美金，不是，就說1兆美元，對不對？對，啊，31兆台幣，這個金額我覺得是非常合理的，而且是能夠被計算出來的。這種金額，等於是說，以美軍出動的他所需要的前置部署，以及他在運行之中所碰到的營運成本，1兆美金其實是很正常的數字。那再來看到這一架飛機被打成這樣，已經變蜂窩了。那你想想看，這架飛機如果真的其實我有一點懷疑這是 AI 做的。它如果是真照片的話，這架飛機被打成這樣的話，它的壓力殼早就已經毀壞了，它不能補丁補成這樣。也就是說，這架飛機它可能不是真正的被打穿。如果被打穿的話，壓力殼補不回來。它可能是被彈。什麼叫被彈？就是它的表面受到的子彈擦傷。對，擦傷。老師講的對，它可能是擦過，而不是穿過，所以它還補得起來。KC-135是老飛機了，它經得你這樣打嗎？你知道嗎？我光看到這張照片，我馬上就可以告訴你這架飛機要花多少錢修理。光是這樣的彈孔要1億美金才修得起來，光是這樣的情況。就要花1億美金才補得回來。那這個飛機新的就值1億美金啊？對，新的飛機就值1億，新造的。你補它回來，你要花1億。所以我今天坦白跟各位講，美軍的花費是你看不見也想不到的。在這種情況底下，大家就會想到說原來美國所付出的戰費是這個樣子。那再看伊朗，就是說現在平均的損失，伊朗。他應該損失了2700億的美元，大概是台幣8.6兆，對不對？平均一天是4億，那跟我剛剛講的美軍一天是20億，那你顯然是人家伊朗的5倍，你每天要花伊朗5倍的錢
去支撐你的戰爭行動，這樣划算嗎？絕對不划算的。所以伊朗已經把他的損失，大概台幣8兆的損失，提交到跟美國在那個巴基斯坦的談判裡面說，要先2700億美金，我們的損失要賠，不賠的話，這談判很難談得下去。可是說一句實在話了，尼坦雅胡就講了，我等打仗的損失還有我賠你的啊，對不對？我恨不得把你給打爛了，怎麼可能賠呢？川普的態度也是一樣嘛，所以這個和談是真的能夠有結果嗎？只是我們還是認知的這個結果是說，美軍的軍費要比伊朗要高得多，最先撐不住的是美國，而不是伊朗。好，美国要耗費的這個成本實在是太高了。那同樣問題也特別請教張老師。那另外就是布希號，他現在要去中東嘛，但是他避開原航道，走非洲的路線，那是擔心胡塞組織等等嗎？那張晉老師怎麼看？事實上啊，這個美國面對這個戰爭確實沒有那麼的輕鬆。除了戰爭之外啊，剛才啊這個華幹兄啊已經講了很多這個日後要去解決的問題。你不要忘記那個大佛、那個大雷達是整個毀了，那個要重新弄起來，300億起跳啊，對不對？美國這一次啊，事實上，這個你今天要打架啊，你不但能打別人，你還耐得起打。這個美國從來沒有想過伊朗敢去反撲，然後打他在中東所有的基地，他的基地其實防護都沒有加固，所以那真是損失慘重。所以他重建設施跟軍事施展，那個算起來那是更是不得了。而且這次他這個就是如此揮霍，大量的耗用彈藥，你要補充這個彈药啊，我是覺得我們今天還在這邊炒1.25兆我們特殊預算，美國自己把自己彈藥庫補滿，哪有時間幫台灣去生產任何東西？對，所以呢，我們今天要光看這個角度就知道，另外一個壓力啊，就是這個經濟的壓力。我們講一個最簡單，這個春耕夏耘秋收冬藏，對不对？這個4、5月大豆要下種，麥子要下種，7月8月要好好長，9月10月要收，11月要投票。你想想看，它急翻天了。結果你這個時候屋漏偏逢連夜雨，肥料上漲了。對不起，肥料的時候是收成時還是春耕夏耘？這時候才是需要肥料的時刻。所以你看啊，這個屋漏偏逢連雨，什麼玩意兒都要在一起。所以在這时候啊，他的所有的行動方案，我必須要講，他當初這個戰略選項啊，在野戰戰略上之中，他的行動選項啊，沒有達到行動自由，沒有辦法讓伊朗從他的意志來行動，就已經輸得乾乾淨淨了。好，確實如張晉老師幫我們特別看到，所以現在壓力就在川普的身上，因為他面對的是這些來自於農民的壓力，因為剛剛講的嘛，這些肥料的價格飆漲，這幅度不是漲一點點而已，是漲高達40%到50%，包括這個氮肥啊，還有尿素價格等等。那農民被迫減少的施肥量是達到了1/3。川普的壓力還有哪裡呢？包括油價，本來呢能源部長說這個油價會回落，結果現在說上看最高甚至可能到達$170。政治上呢，川普要面對的包括來自共和黨的壓力，還有意大利等等保守派盟友的壓力，還現在說跟這個教宗給槓上了。那范斯還警告教宗說，你不要來插手任何美國的政策啊。川普接下來怎麼辦？那岳老師怎麼看？我先強調好，這個川普這個人，原來我一直說他又笨又壞，現在他是無知啊、無恥又無能啊。說真的，我很少形容這個人。我跟大家強調啊，這邊川普搞的事情不是宗教衝突啦，是宗教褻瀆啦。那大家因為我們這裡的環境談到有人假扮耶穌，就好像是那個唱戏的假扮玉皇大帝一樣，沒差啦啊，對不對？但是這個對於一神教的信仰來講，那不得了，你知道嗎？在台灣有人去假扮媽祖，你看他會不會被打死在街上？不是，我跟你講哈，就是媽祖也演過戲啦啊，這個，但是人家這邊演到的一神教的信仰，就是不能夠具體化。那現在的話呢，這個無知人，所以說大家就翻出來影片啊，就是想到叫川普開口閉口他是偉大的基督徒，就說你可以把聖經裡面的內容念一段，就5餅2魚裡面這種事情他都說不出來，
他完全是假的了。他每次在教会裡面做禮拜的時候，那個樣子都是閒的，好像很無聊那種感覺，腳插的，怎麼手上握着2張鈔票，人家一來捐款就丟下去了啊。那這個我會覺得說，因為問到說油價飆漲，他自己搞出來的。因為我請大家認清楚一件事，川普在講說，哎，我們不需要荷姆茲海峽啊，我們美國油多得很。亂講！如果不需要荷姆茲海峽，那美國的加油怎麼會漲價呢？美國這個大家一聽就知道嘛，這是一個邏輯推理的問題。美國本身的煉油廠大家都煉中東的油，美國長期來講都是進口中東的油，所以中東的油本身在煉油厂是屬於這種煉的。那美國現在擁有委內瑞拉油，也沒聽說他賺什麼錢啊。委內瑞拉都是重石油，他怎麼煉的，對不對？那要重新安排裝備。但是你現在的話呢，戰爭發生這麼突然，大家就不要忘了一件事情：伊朗是被侵略的。我們都忘了，我們就好两國打到亂講啊！这伊朗是被侵略的，伊朗好端端的還被騙，那個哈梅內耶是被騙殺的，他不是自殺，也不是他殺，他是氣沖沖的準備接下來要到那個維也納去談判的結果，而且談判人就是伊朗的女婿跟那個什麼維特科夫，還是相當具有分量的。所以你在這種情況下，川普再強調一遍，無知無恥又無能的人，那你還要選舉選什麼呢？所以說現在一般來講的話呢，大家原來洪州說句良心話，我們現在對美國不要客氣了。美國選出來這個總統，他唯一真正幫助的事情就是幫助中國再次偉大。所以說我常常講，他不叫 MAGA， 他叫 MAGA 啊，就是 make MAGA， 就是說是 Make China Not America Great Again 啊，他結論就這樣，叫 MAGA 啊 ，MAGA 就是這種情況。好，謝謝袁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這一場戰爭沒有想到的是川普的能源戰哦，這一回竟然是助攻中國大陸了。今天會來關心這個議題。另外呢，這個封鎖伊朗現在變成了全球的油荒之後，西方則是狂抄北京的能源政策哦，現在希望能夠多補充一些這種乾淨能源、綠色能源。那怎麼做呢？就學中國大陸了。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好，川普呢，其實原本打這場美伊戰爭，以為他能夠複製委內瑞拉的模式，透過制裁還有各種的這個封鎖呢，希望能夠拿下伊朗。結果我們看到這一次制裁也做了，能源戰也做了，又封鎖了荷姆茲海峽。結果發生什麼事情了呢？就是沒有辦法掌握到伊朗的能源命脈就算了，伊朗的石油出口還因此增加了。我們來看到真正的一個實際數據，光是過去2個月的時間，沒有想到伊朗的石油出口量比去年竟然高出了26%，這是針對於石油的部分。另外一方面是海上的浮艙原油囤貨也非常的高，囤積現在來到了1.6億桶。再來就是看到伊朗還是持續的向外，它可以去運送它的石油的，透過的就是混油，還有呢走私規避制裁，結果石油的銷量現在說呢不減反增呢。好，另外一方面，我們也來看到來自於伊朗的石油部長自己說的，從軍事衝突爆發到現在，伊朗的石油銷售情況，他說根本就沒有受到影響，而且呢是非常的良好的。反觀我們要來看到歐洲的油廠了，即將面臨的就是庫存告急，尤其是在這場戰爭之前，我們看到呢運送出去的油，從荷姆茲海峽的油輪在未來幾天，它就會正式的抵達馬來西亞跟澳洲了，在戰爭爆發前的最後一批油輪，接下來抵達了馬來西亞跟澳洲之後，接下來的油輪幾乎可以說都會停止，那等於是石油就面臨斷供的危機了。所以呢，華爾街日報也在這邊做了一個示警，他說石油市場接下來會進入到最危險的時刻，針對的就是這一些歐美國家，反而伊朗沒有受到太大的影響。苑老師怎麼看？我告訴大家，為什麼打起仗來，伊朗的油反而好賣了？道理非常簡單，因為呢，大家要了解，一打起仗來，在事前就很多人警告，就是說伊朗的王牌就是控制或是封鎖荷姆茲海峽。那麼大家要了解啊，這個我用一個比方啊，因為伊朗說每桶油收1塊錢，每一艘船的話就是200萬桶油，你知道那個油輪有多大？
然後呢，荷姆茲海峽的話呢，有任何事情，伊朗現在就直接針對於所有的油這邊開一炮啊，大概就是這個以色列或者說什麼其他國家的這個油輪就挨炮了以後，當天就有上千艘啊，你知道那個是全世界30%的這個油要經過的荷姆茲海峽就不敢動了。為什麼？因為油輪本身有這個壓力啊，他們有保險啊，他們有安全啊，有這種問題都不敢動。那邊累積，據說目前為止已經累積到了3000艘大型的油輪出不來。那伊朗現在的話呢，就講說你原來要制裁我，對不對？那我自己的輪當然可以隨便去的，你要不要買？啊，所以這個是油量就因此而增加了，這是第一個。那麼歐美地區的煉油廠是快撐不住的原因，很簡單，就是沒油進來啊，對不對？你剛剛只提到了澳洲跟到了馬來西亞，就沒有說繞過去這邊的，對不對？而且現在有一個更大的威脅啊，就是說是胡塞武裝的話，胡塞是個叛軍啊，他們也會針對紅海的曼德海峽也要來啊。那沙特的話就非常緊張啊。那這樣的搞下來的話呢，這些國家整個世界的經濟大亂。所以你剛剛講到說油價可能會上漲到170啊。我跟你講，我跟人家打賭啊，那個跟我打賭人講說是200沒問題，哇！我一看嚇了一跳，對不對？說句良心話，我們現在生活當中處處都要依靠石油，石油不是單純的就是說是加油而已啊，你還涉及到一大堆，包括你的肥料，包括你的生活，塑膠袋穿的用的什麼一大堆啊，对不对？你在這種情況之下的話，你對伊朗目前為止的話，你被打垮了，真的是全球經濟。所以我說這一場戰爭打到現在這種結果，就大家都意想不到的，就所有人都受害人。啊，所以這也是為什麼我要講川普啊，對吧？又笨又壞啊，然後又無知又無知又無能。對，好，所以這場戰爭打到現在，可以說全球經濟一起賠葬之外，特別我們看到，那剛剛講的這些能源問題，接下來要怎麼解決呢？沒有石油嘛，石油不夠。那其實呢，受到影響的許多國家還是川普非常重要的這些盟友，不管我們這邊提到的英國、法國，或者是南韓、日本、德國等等，現在他們就提出來說，沒關係，那我們來做這個清潔能源的轉型好了，重點領域就會放在太陽能啊、儲能電池、高壓電網等等，剛好都是中國大陸多年來一直在推行要做的這個產業方向。那外媒就形容啦，這一波這些國家做的事情，等同就是全面的抄襲中國的作業。紐約時報乾脆也就做了一個評論，他說中東戰火一燒，全球更離不開中國，是這樣嗎？那華淦哥怎麼看川普這一波操作被視為是幫了中國一把？你怎麼看？你如果在情勢繼續這樣發展下去的話，中東的戰火它不能夠停的話，你看世界各國，尤其是大國啊，你看歐洲的主要國家，他們就發現說完蛋了，你知道嗎？開戰44天以來，你知道我們多花了能源多少錢嗎？220億歐元，不是美金哦，歐元哦，相當於多少錢？220億歐元是台幣8200億啊！天哪，快跟我們的軍購一樣了，1.25兆一樣了。所以光是44天花那麼多錢，所以馮德萊恩講一個這個風涼話，他說什麼？最便宜的能源就不要用啊！不要用是什麼意思？拜託啊，大姐，你現在講的是什麼話？你要讓普羅老百姓都能夠聽懂，就大家不要用嘛，不要用就最便宜的，能夠不用嗎？所以他的意思是很無奈，他的无奈就透露出一個什麼情況，就是說我們沒有能力去阻止戰爭，我們沒有辦法改變川普的想法，那全球就受害，全球一起受害。這個時候誰是一盞明燈？如果戰爭再繼續下去，就是中國。為什麼？中國在太陽能板，我跟你講，現在英國你知道他採取33項措施，免稅跟這個新能源有關的，通通都免稅，進來。為什麼？因為他們發現，要是這個石油一斷供的話，真的會完蛋。所以現在極力推展新能源啊，太陽能板、光電這些事情，其實歐盟國家都有在做，其實多少年來都有在做。但你知道中國什麼時候開始做嗎？中國在25年前就開始了，那個時候就很明白跟所有的先進企業講，你們沒有乾淨能源，你們沒有新式能源的話，你們是不能在市場上面競爭下去的。所以寧德時代大家看到了吧？還有比亞迪它現在已經是全世界電池的王牌跟牛耳了，它已經直騎牛耳到現在，是為什麼？當然國家的政策是非常的明確的，所以也極力的在支撐的大型企業他們往乾淨能源、風力發電這上面去，所以它的電網，我跟你講，
現在我跟你講，他在新疆那個電網啊，我跟你講，你在那邊看哦，你絕對不曉得說新疆一片就是說這個沙漠風景很秀麗，對不對？他那個電網一連起來啊，它可以暫時可以提供至少上億人的那個生存的所需，很可怕，大家可怕到這種地步。而且大陸啊，中國的這些電網、這個變壓器啊、儲能電池這些設施，就是說它的建制成本會比歐盟要少掉1/3那麼多，所以大家現在就要開始學中國了。你不能不學中國，為什麼？一樣的東西啊，我的這個價錢啊，你的是什麼價錢？對不對？以前是用抄的，用學的，現在東西是一樣的，尤其是電動車。光看電動車你就知道中國能源的進步到什麼地步。所以今天大家都已經想了，完了，戰爭繼續打下去的話，大家都要背着包包去北京取經了，請習近平主席幫忙吧。对，所以這一場戰爭到現在被視為說，現在是不是就以能源來說，最受惠的反而是中國大陸，這是第一個國家。第二個還有俄羅斯，就是現在有歐洲被迫走向的2條路。剛剛講的說中國大陸之外，就是學中國模式嘛，做這個綠色能源之外，第2條就是說，要不然乾脆回頭跟俄羅斯買油好了。匈牙利現在就改採了這樣子的一個策略。那我們來看到歐盟執委會主席馮德萊恩最近講了一句話，讓民眾氣炸了。他說，最便宜的能源就是都不要用，代表現在歐洲國家確實是很缺能源。那張健老師怎麼看？美國引發的能源的危機會不會加速來歐美之間更破裂？你怎麼看？我基本上來講，我要提醒，其實有很多人雖然很看好中國大陸或者怎麼樣發展的勢頭，但是在北京的戰略謀士們其實態度是相當冷靜跟保守。跨大西洋的同盟啊，它關係啊盤根錯節啊，其實是具有幾十年關係。儘管跨大西洋之間的這個同床異夢也不是始至今日，相互的矛盾也是這個就是存在，在消息面上的矛盾明顯浮現，但是呢，基本盤的結構並未衝動，所以呢，這個中國大陸的戰略謀士跟規劃並沒有沖昏了頭。這個在歐洲的眼光看美國是一個無法擺脫的討厭鬼，但是呢，在美國去看歐洲呢，它是無法戒除的成癮物，所以他們之間的關係還是會存在。但是各項的統計數字，這個無論是經濟的往來、金融的這個連結，所以中國大陸這個有很多人確實在網絡諸軍之中是沖昏了頭跟樂昏了頭，但是呢，真正主宰國家大計的還是非常冷靜。持盈保泰，腳步走穩，那個才能走得長久。他不會說聽到一些消息，然後就這個心癢癢，隨着消息起舞。這個自己強，自己有實力，這個才是真正要做。我覺得這一點的看法跟一般的消息面，我每次跟他講說，其實中國大陸並沒有那樣子高興樂昏的頭，他反而是很冷靜一切都要問自己，我能不能把自己的實力做強？自己實力不做強，你講別人看着別人這樣子，那一點點我們好像超前了，就樂滔滔，那個態度是不對的。好，謝謝張健老師，謝謝老師們。